要求没有什么。拜一下是七千四吗？是这个一个圣杯哦，是这个装。在感觉上哈，不能熟悉，不能放太重，平常。那杯给它放下去，容易到就是比较香气和圆润。你之前腌制那个，你就出现你去咬，哎，抓的啊，天气下会有很多。啊，中啊，你买白切。是一个币啊，那几双，肯定我买呀。你要抽啊？小姐，你等一下，就是这样，你要抽签啊？就是这样。你要去买那个来拜啊！对，你啊，也对找个对女朋友很好，也买对女朋友很忠心。这几天，可是这女朋友哈，都看吃他讲个假意告告他，然后被他给了。哦，提前后悔，提前跑。我们这么久，我觉得是前对那个说的，哎，是这个圣杯，我们讲他跟你讲一样，是一样的，是吗？是前是吗？是这个圣杯，我们最近他会来，是前几天我们约了，我们最近嘛。都可以啦。你要抽再抽一次哦。啊，是啊，你现在平常话在了。你现在抽什么？你要抽啥？我抽别的呀。无啊，从来唔讲咧。有甲讲啊。无啊，有甲讲啊，你爱抽签啊，你爱抽啦，我讲。抽过啊。啊，你。抽好了。系啊。那抽好了吗？啊，你。都抽好了。你有买那个？你有买那个？我三百，三百块钱就无啦。哎，伊无买好，你我嘛无法度啊。无啊，钱啊。无啊，甲个球甲有啦。无啦。别三，三千就三千嘛，那个球甲有，眼球的面都唔好咧。干嘛咧？干嘛咧？是啊，眼球的袂使了。三盖都无都无哦，三盖无无啊！大道你有没有？大道抽几号？你去抽一下签。你照规矩来。一百啊！一百。去摆。大道你来这里又不摆。先去摆。摆哪？那先来这里再看。哦，这是在哪里？姓名、几岁？这是哪天？这都要说。先去摆。来，刘嘉荣，你看这里，希望半年后就吃你的喜酒了，喝你谢谢喝你们家孩子的喜酒了，哈哈。还没领钱。来，领钱在车上嘞，我钥匙给你，我钥匙给你。